主料，腊肠200克，莲藕150克，辅料，油、盐、芹菜叶、味精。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莲藕洗净切成小片，腊肠也切成片，芹菜叶切小，热油锅爆炒腊肠，放入莲藕同炒，放盐，放芹菜叶提香，翻炒一下后放入味精调味即可起锅。烹饪技巧，腊肠比较干，炒的时候放适量水，不然腊肠容易焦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